很那种很灵活，看起来很皮的感觉。我妈也是觉得她感觉很皮。天哪！所以我们就说没办法，现在我跟你讲，我现在很深深能够体会说，我一定要出去的感觉。我就跟今天讲说，我不能够一天24小时就锁在家里面跟妹妹在一起，我会疯掉。我说你一定要让我出去什么逛逛街啊，或者买东西啊。然后我说对啊，我说在家里面跟他那个时间太难熬了。我跟你讲就真的很纠结。没有，可是问题是他很黏呐，他就一直要跟你玩呐，然后有时候就是，然后你想说到外面去还是可以分散他一点注意力，他不会所有的注意力都在你身上。过纠结。很纠结好不好？我现在每天都忙得像鬼一样，就是这样子，所以我们想说真的，他刚睡醒，我们就说那就带他出来到外面去，到麦当劳，他爸说想吃空，我说那就带他出来走一走，就没办法这样子。对啊，小朋友体力很好吓昏了。对啊。你们现在真的超羡慕你们的，我就常常会想说，我们家什么时候要像你们家那样就 OK 了，我就觉得很 happy。哎呀，不过那小朋友那个，他们还不到那个年纪啊，要开窍了，愿意能够会念书了，一下子很快就 pick up 起来了。因为老师应该觉得其实也是很聪明，只是不知道从哪一方面插，就让他这样那根筋要开一下，这样子就立刻就通了。可是他很快耶，他明年是不是就上了？天哪，吓昏了。Now I'm very happy. For the first time in a very long time. Yes. 好女朋友。对啊，他不是很喜欢看什么迷上个 news 那些东西。了解。对啊，